嗨，朋友们，早上好啊！宇哥又去挖乌林山去了，他就是不死心呐、然后孩子们就参加兴趣班。我呢，现在去买点肉，打算给孩子们做点蛋饺。因为昨天我去喝喜酒，打包了几个蛋饺给孩子们吃。小娜的两个孩子都非常喜欢吃，我准备多做一点，到时候冻起来给他们带回去，他们明天就要回去了。小娜，你裙子全部拖到地上啊？那个玉米哪来的？不是我们种的吗？老妈种的，你跟老妈种的，在那边的，你们都没去拿，我昨天才去拿，全部老了掉了。啊？这么快呀、挑了半天就只有这么一点嫩的，那些都老掉了，都吃不了。老了喂鹅喂鸭没关系。我没想到这么快。那个几叶，这个玉米叶就拿去喂鱼吧。是啊，就那个草鱼很爱吃这个，我把它撕小一点。哦，草鱼特别爱吃这个。等一下我们两个做蛋饺，我还买了饺子皮。做蛋饺啊？对呀、孩子爱吃。那天小孩子说想吃哦。好嘞。那我先去把肉拌了啊。好。打了五斤肉末，现在腌制起来，放点盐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、姜末。今天放调料简单一点，搅拌均匀。小娜，这是葱中一句。到时候过年你们还回不回来啊？还不知道，到时候要看安排哦。因为过年放假也不多，这过年还有好多事。确实是嫁得远了、想回来一趟都要计划几个月才得回来。过年呢，尽量抽时间回来啊。孩子们也喜欢回来，你看是不是？这次都舍不得走哦。搅拌均匀了，我们再加点香油，最后再把葱花加进去，加入葱花拌匀就可以了。再拿一盆肉，来，分点出来做蛋饺，分点做饺子。小韩，来帮我打一下鸡蛋吧，打10个先啊，洗一下手，我鸡蛋也洗一下，鸡蛋。再给孩子们安排一点冰镇凉粉，加点白糖，加入开水，搅拌到没有颗粒的状态，放凉了再放到冰箱里去。好了，赵涵，你用这个打蛋器打，太那个了吧？等一下全部起泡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我们要养它做蛋包的。二姐，玉米熟了，来吃玉米先喽。好的，哇，这个好漂亮。自己种的肯定很甜了、小妹的手嫩一点，胖了、你看我们的手，快来，金涵、玉米，快来，你们可以拿筷子擦一下这里吗？有点烫哦啊，那我等一下再收抢这个。好。哇，这个好嫩哦，你好不挑哦，拿筷子要小心啊。这样你自己拿吧。待会吃。真的好甜好甜哦。烫吧。在外婆家开心吗？就要回去了。就要回去了，我也舍不得你呀、咋办呢？再跟妈妈争取一下，再玩一个月，到时候我送你回去。妈妈要上班。妈妈上她的班了，你不是假期吗？对啊，我假期。妈妈回去了，两句没有人管。那我也管不了，把两句你带回去，你留下。小妹把火生好了，我们要开始了。
这不能吹风扇嘞，人家的火全部吹走了。那不是热死了，又是热死人的一天。快点。那还夏天烤火什么感觉？今天快来烤火啊！雪上加霜。雪上加霜吗？火上浇油吧。先把这个炒给它热一下。给个你。我今天给你学一下做蛋饺，省得回去小孩子会想吃，我又不会做。嗯。学得会，讨得累。嗯。你妈做蛋饺为什么要这么苦啊？还要拿这个才能加热啊！等一下你来试一个好不好？加三，姐姐刚说我也想试翻倍，是翻到那里去。我怕，慢慢来嘛，慢慢学嘛。那刷点油。再热，勺子足够热了，加一勺蛋液进去试一下。好玩呐、啊，要不要试一试？翻车！哎呦，我可能真要翻车了，这第一个。可以了，小娜，那个蛋液倒掉。好，加热进去了。下一步就要把它包起来。哎呦，哇，太烫了吧！小娜是要跟我学，她比我还溜一点，属于一看就会的那种是吧？师傅领进门，修行看个人。你看这个杠杠的，那小妹的还漂亮一点。这个还漂亮哦。对呀、啊。哇，现在够温度，听到这声音就对了。呜呼！今天是被徒弟反超的一天了，那小娜做漂漂亮亮的，我这个又是漏的。我今天第一次做哎，第一次就超过我了，太厉害了！真的，这个真的漂亮了，牛！哇，我这个也翻车了，被你传染了，好丑啊！你是第一个太顺了，所以呢后面还是会有一些不太顺的。我们是先不顺，后面的就顺了。我那个是碰的运气。来吧，小帮手。好的，谢谢。好不好玩？拿个豆条，就按住了，好的，很少。哎呦喂，烫！看一下这边缘，它有点自动离壳了，我们就好做一点。现在做出经验来了。等一下做完了，就更有经验了。然后又隔半年，过年再做了。越来越漂亮了，我妈妈做的每一米都好看。哎呀，你这么说我呀！谢谢夸奖，我做的也好看。我做的不好看，但是我做的好吃。那你包的好，你就多包一点，教一教俊涵，好不好？全都由他来包。那不行。老妹，梁静涵，你包的好丑啊。啥呀，我们要鼓励式教育，鼓励他别老是说到这个时候那个时候，包的不错啦。对呀、啊、都是我们自己吃。那你包的好丑啊。我又没吃。都说了要鼓励，怎么老说人家丑呢？妈妈你辛苦了。哇，你这么东西啊，先给大姨喝，大姨那边分着。哇，哎呦，这个小帅哥小棉袄都太棒了，大拇指一个，好乖的哈。嗯，酸酸甜甜，太爽口了。哇，我们马上包完了，我们包完就可以去游泳了。批准。哈哈哈，我们都快一点啊。很快了，我们肉也没剩多少了。做好一盘喽。这个比你们慢哪了些啊。嗯。你们那个好热感觉。对呀、啊、不是感觉，是非常热。等一下就去游泳，夏天凉爽一下。外面了。好，哎，我们静涵小棉袄要来做一个了。这个油热了就倒掉啊。
是不是？把这个蛋液均匀的，让它扩散到两边去。你要扩散啊，不扩散的话就底部太厚了。我把加点肉。我怕你包不了啊，你要拿筷子包啊。来，我看大姨来帮你。这样吧。这样。哎呀，我都糊掉了。可以，你看还不错，摆到这里，再烤一下。我们煮的饺子，哇，青出于蓝胜于蓝，小静涵真的好厉害哟，这个真的漂亮哦，还要做吗？还要做。哇，上瘾啦。哇，这饺子看起来都香的，但是我不要吃那么多啊。好，我吃几个，五个就好了。牛肉酱，这是我们做的牛肉酱。本来想给朋友们寄的，太热了，我都不给大家寄了。我一碗都吃完了，香哦，不够再煮，嗯，配那个牛肉酱特别好吃，绝配啊！来姐，哇，你们还加腌菜啊？你们都太会吃了。饭还够不够啊？不够再煮啊。嗯，加了盐菜放这辣椒好香。主要还是自己做的吧。对。自己动手丰衣足食。真的好香啊。嗯。好了，正式完工了。快来。游泳。拿去洗了，来。有点烫啊，拿去洗。拿去游泳。哎呦。拿去游泳。你看，就做了这么多蛋饺。哎呀，我觉得静涵也长大了，做了好几个漂漂亮亮的。今天游饱了。三姐妹来合个影呢。对。今天我们游泳回来，老妈已经在炒菜了，我们就把这个蛋包挑一些不太漂亮的出来，先把它煮了。你们看，我们的凉粉做出来了，冰过了，我们现在把它做水果味的啊。为什么我看不见呀？你看不见，你看。像果冻一样的。白凉粉啊。透明的，你看。不是你奶奶做的那种黑色的透明凉粉。超乎水果，然后不加糖了啊！刚才做的时候已经加糖了，加点柠檬水，冰过的，冰镇的。哇，这么漂亮的凉粉啊！对呀，你看静宇用了你的柠檬水，现在又打凉粉给你吃，那。谢谢你妈。不客气，你看这个装水果的直接给你装啊。漂亮吧？漂亮。谢谢你妈。不用谢，尝一下味道。好吃吗？嗯，好吃。人家就是不知道这么好吃的凉粉了。人家我做给你吃，虽然我做的没你妈做的好。要吃凉粉的快来哟！快来！你好吃的快来！哲哲也还吃一碗呢，咱吃不了快。他是帮我装的。可以了，好了，宝宝。好，谢谢。吃不了肉了。吃凉粉的来了，白吃的又来了。白吃又来了。好吃，好吃，凉粉，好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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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。
凉粉，真是有口福。我没有糖，一来就我去拿碗装一点给太婆啊，你们不要吃完了。你来了，非常及时。我们掐着手指来的。听到老师的凉粉，凉粉，凉粉哦。嗯，你们家的好吗？来来来。嗯，煮好喽，撒点葱花。来了，最后一个菜喽，这里让看一下。不是，阿妈，婆婆咋的啊？那个位置给太婆啊。我七十。还有老爸和姐夫又有应酬，今天晚上，那就我们的天下了啊。我们先给太婆加个蛋包。然后加点菜就随便我们怎么弄了啊！来来来，拿它啊！来，拿盖啊，拿。好了，我们开吃了，下。来，哇，依林。嗯。你的最爱。对呀。这么大碗你能吃完吗？对呀，没错呀，没错。能吃。姐姐坐过去一点。来来来，我们挤一挤。哇塞，好热啊！夏天挤起来太热了。小娜，你要多给孩子那边多加点菜啊！嗯，明天回去了就吃不到我们这边的菜了。你们我舍不得。舍不得也要走。你们自己想吃什么自己夹哈，要也夹不到就我帮你们夹啊。我说你不要去。来吃个蛋饺来。现吃的。要不然像外公说的。嗯。到时候外公送你们回去。我说也可以啊。对。嗯，你妈这蛋饺太好吃了。你的嘴巴太甜了哈，自己包的哦。今天吃的真的是你自己包的嘞，知道吧？我自己是包几个。我数了十多个呢。你们那么多吗？嗯。他就很勤快，很喜欢动手。有空了一定要快一点回来哦，好吧？过年了，你可以叫妈妈送你回来，送你和静宇回来。他今天都问我，过年可能不会回来了。他今天都问我，妈妈能不能再请几天假呀？我说我要上班呐。再玩几天嘛。他舍不得走。哎，再来再聊，再那个再想咱们人，黄大老板人认了。还有那个蛋包吃完了。这个粉啊，这还一锅端了，吃得完吗？你那时候饺子都吃了好多碗了。那是。胖了，难怪你妈上次说赵很胖的。我回来一个多月啊，真的是。胖了。他食欲很好，跟你们说。你吃的都看着都胖。没事，男子汉多吃一点啊。还长个子。他说没空理你们啊。长个子是默默无闻的长的。嗯。